大家好，上期我们讲到英国的马蒂尔达二型步兵坦克，今天的主题则是它的上一个型号马蒂尔达一型步兵坦克。这时也许有人会问，为何两种同名的步兵坦克外形却完全不一样？那是因为这两种型号的坦克并不是衍生关系，采取的是截然不同的设计，而且零件完全不通用。接下来我带着大家了解一下这个英国的重甲斗兵坦克。一战结束后，英国军方要求设计一种廉价的步兵坦克，也是英国第一种步兵坦克。维克斯·阿姆斯特朗公司的约翰·卡登爵士于1935年设计出马蒂尔达 MKI， 也称为 A11 步兵坦克。该车大量使用库存零件，如福特 V8 引擎、Forsen 六速变速箱，安装类似维克斯轻型坦克采用的弹簧转向驾驶悬挂，设计基于 MK4 龙式火炮牵引车，采用铸造炮塔，整车足以防护当时的反坦克炮。A11 原型车的炮塔没有安装烟雾弹发射器，后来大多数车辆安装了二具烟雾弹发射器。军械局局长休·埃尔斯将军给该车起名马蒂尔达，因为它的尺寸、外形和行进姿态像鸭子。不过这个名字最早是维克斯公司在1935年给项目制定规范时，把项目代号称为马蒂尔达。陆军委员会在1940年6月给该车起了代号 MKI 步兵坦克。英国政府将该车的预算压缩到极限，每辆车成本仅15000英镑，武器仅有一挺点303维克斯重机枪或点50维克斯重机枪。1937年4月，陆军订购了60辆马蒂尔达 MKI， 随后又订购了60辆，1939年1月追加19辆，一直生产至1940年8月。马蒂尔达 MKI 在服役时其实已经过时，早期型安装点303机枪，穿透力仅为10毫米，在进攻时难以对付装甲目标。后来部分安装点50机枪的坦克使用穿甲弹，在10米处能击穿垂直放置的27毫米均质钢装甲板，和苏联 T-60 轻型坦克使用的 TNSH 20毫米机关炮发射穿甲燃烧弹在这个距离上的效果相同，在500米的距离上还能穿透23毫米装甲，大于 TNSH 的17毫米。这个穿透力足以击穿在法国战役中出现的德国坦克的侧面装甲，甚至能在近距离击穿3号坦克 A 到 C 型、4号坦克 B 型的正面装甲，加上马蒂尔达 MKI 极厚的装甲，甚至能在坦克战上对后者形成优势，这是英国人自己都没想到的。车长除了操作机枪，还得指挥司机和兼任无线电操作员，无线电在车体内，车长不得不用几乎俯卧的姿势才能使用。司机的空间同样狭窄，打开头顶的舱盖后，炮塔就无法转动了。该车的设计理念受一战影响很深，其最大速度仅为13公里每小时，可能是英国二战装甲车辆中速度最低的，这是为了配合步兵的移动速度。它的齿轮设置倾向于扭矩而不是急速，加速和攀爬性能较好。马蒂尔达 MKI 被分配给皇家坦克团第四和第七营，1939年9月第四营随英国远征军部署法国，1940年5月第七营加入，组成第一陆军坦克旅。除分配给步兵师的轻型坦克外，第一陆军坦克旅是法国战役开始时欧洲唯一的英国装甲部队，实战中完全可以抵御德国的 PAK-36 反坦克炮，但是暴露在外的履带和传动装置是它的弱点。现在还有三辆马蒂尔达 MKI 保存在英国坦克博物馆，其中 T-3447 号车被修复到可行驶状态，但发动机和变速箱不是原装的。该车的悬挂来自挪威一辆严重受损的 T-26， 因为 T-26 的原型是维克斯 MKE， 而该车的悬挂来自 MK4 龙式火炮牵引车，后者的底盘同样源于维克斯 MKE， 所以不会产生很大的兼容问题。T-8106 号车也在80年代修复至可行驶状态。第三辆车曾作为靶车，受损严重，目前停放在车辆文物保护中心的北面。谢谢大家观看，希望大家订阅这个油管说历史频道，我们下期见。